大家好，上一期我给大家推荐了一款比较 mini 的摄像机，相信性价比还是比较高的。今天呢，我继续给大家推荐一款性价比也比较高的东西。麦克风，这款麦克风呢也比较小巧，相信大家看了这个视频的话，可能会觉得这个视频现在杂音还是会比较重。虽然说现在是在车内拍的，但是还是会有点杂音。这里机器总共2个，这个是接收器，这另外一个是麦克风。我们现在把接收器插在手机上试一下。好的。在这样情况下呢，麦克风跟接收器就连接成功了。麦克风的这里是绿灯，然后显示跟接收器连接成功就会显示绿灯。然后麦克风的底部这有个按钮，长按3秒钟左右，它就自动连接，不需要特别的调试啊。然后我们这种连接了麦克风的情况下，录制视频的杂音是不是就少了许多？但是这是在车内，车内跟车外的接收效果可能有区别，我们去车下面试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去车外面试一下这个麦克风的收音效果。我是佩戴着麦克风的，我现在把麦克风取下来，你们听一下，没有那个麦克风的收音的效果吗？这是一辆车开过来。好，我们再把收音器插上，等一下过一辆车，我们听一下那个车过来的那个收音效果，杂音是不是很重？好，我们回车上。好的，我们刚刚在车外面也试了一下，各位应该也能听出这个麦克风的效果还是有的。如果你是自己在家拍一点 vlog 啊，或者说记录生活的美好瞬间，你用这个麦克风是没有问题的，应该也是比较划算的。你如果说对这个麦克风的收音要求比较高，这款的话可能就不是很适合你，因为它不会给你一些调音或者干嘛的，它只能保证你拍的视频没有其他的杂音。但是我这款麦克风只要35块钱，还要啥自行车，对不对？老样子啊，如果说你觉得这款麦克风性价比比较高，然后你个人呢又比较喜欢，关注我，给我发个私信，到时候我把链接发送给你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，拜拜。